英素啊，医生说你容易动胎气，你可得多补补。之前是妈不好，妈不该冲你发火。这女人呐，一旦有了孩子，都是身上的肉，谁也舍不得往下掉。来，多喝点儿。哎，你说你这死丫头，人家怀孕都长胖，你看你瘦成什么样了？ 你不知道，我在江家江波儿天天盯着我，我都快怕死了。妈，我必须要找一个安静的地方安胎，我还有半年才能熬出头啊。安静的地方？那能去哪儿啊？英素，你别怪妈狠心啊，你要留住这孩子可是太难了。我要是留在江家，我这个孩子肯定保不住。 给你看看，这个是江家的家庭医生给我开的保健药，说是给我调理身体，希望我可以早点怀孕。其实里面加了最新的避孕药。啊？怎么会这样啊？我一年前就发现了，所以我根本就没有再吃这些药。我只是想不通，江家究竟是谁不想让我生孩子？ 所以我要保住这个孩子，必须要离开江家。可你要是不在江家，这事儿可怎么瞒得住啊？你看，哎呀，你让我看你照片干嘛呀？你仔细看看，这照片上的人不是我。 这女孩是谁啊？难道是你妹妹？一开始见到她的时候，我也吓了一跳，以为她是我妹妹。可是当年，爸明明就把妹妹埋了呀。我还是不死心，我就拉着她去医院做了 DNA 检测，可惜她不是。 都怪你爸没本事，当年没能给你妹妹治病。妈，你也别伤心了。这个女孩叫霍芝，目前正在失业，而且被房东赶了出来，恰巧被我遇上了。我收留了她，她也答应我，在我安胎的这段时间，她假扮我留在江家。这能行吗？可我现在也没有别的办法了。 你说照片的事儿，到底告不告诉姐姐啊？我要是告诉她的话，那她肯定得伤心。你要是不告诉她，难道要让姐姐一直被那个渣男将尊骗啊？哎，我可怎么办？
姐，你怎么来了？你怎么喝那么多酒啊？你慢点，慢点。哎呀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你别哭呀，姐。你先别哭，你这到底怎么了？小池，小池，姐，到底怎么了？你倒是说呀！我今天去医院，之前的身体检查报告出来了。那医生怎么说？大夫说，我可能这辈子都没办法生孩子了。你先别着急，这不是绝症，肯定能治好的。我知道，所以我想去北京看大夫，希望还有救，一定会有办法的。可是如果江家人知道了，江村肯定会跟我离婚的。他敢？他有什么不敢的？像江家这样的家庭，不能生孩子还有什么用啊？而且江村又是独子，那离就离，他又不是什么好人。我不能离，小池，我也不怕你笑话。我爱他，我不能离开他。而且，如果跟他分开，我就什么都没了。妈的医药费那么贵，我怎么办呀？姐，你先别着急，事情未必会坏到这种程度的。不管怎么说，先去看病要紧。我先去北京看病。可是，我要是去北京的话，江博尔肯定会查我的，到时候事情肯定就瞒不住了。小芝，你可以帮我，你可以帮我。我又不能替你去看病，你可以假装我啊，就三五天，江家人不会发现的。姐，这个不行，不是我不帮你，是我真的帮不了你。为什么？我做不到不被江家人拆穿。这事儿别太荒唐，就当我没说吧。哎，姐，姐你怎么了？姐，姐，你先别难过。真的不是我不帮你，只是我做不到。姐，你看你跟江村，毕竟你们俩是夫妻，我不能跟他睡在一张床上。小芝，如果你是担心这个的话，你可以放心，我就实话告诉你。其实这两年以来，我跟江村一直分房睡。什么？这为什么呀？姐，你可真是太苦了。姐。